我们这里讲说 scoff, right? OK, 还有一个 mock, 还记得 mock 是一个动词吗？耶稣在上十字架之前的时候，那些兵有没有把他都抓了，这些什么法利赛人啊，这些什么祭司啊什么的，派人去抓他，抓了那些士兵把他抓起来的时候 they mock him, 里面有讲到 they mock him, 就用这个动词 mock。Scoff 跟 mock 都是嘲讽人家，那这两个有什么不一样？有没有人知道什么不一样？我们现在这个地方是讲 scoff, right? 所以 scoff 跟 mock 有什么不一样？你记得他们当时是怎么嘲讽耶稣的？他们做了什么事情？那些士兵做什么？他们给他穿什么？给他戴什么？记得吗？给他的脑袋那个戴上了一个紧急的皇冠，我觉得这是我触动我灵魂的地方。嗯，他身上穿了，给他穿什么？身上给他穿什么？还记得吗？我没记住。什么颜色的袍子？紫色的。为什么穿紫色啊？为什么不穿粉色的？为什么穿紫色呢？那是那个 royal color。对，他之所以这样穿。那为什么戴一个冠冕，戴一个这个紫色的袍子就可以嘲笑他呢？何笑之有啊？为什么要怎么笑法呢？你有没有想过？尊贵的人戴着荆棘冠冕就是嘲笑的事情，因为他穿上紫色袍子就是尊贵的人了，却戴着冠冕讽刺。Scoff 跟 mock 啊哈，怎么样 ，Andrea？他们嘲笑他，曾经说他是王。嗯哼 ，OK， 他们嘲笑他是因为先把他打扮得像个王，然后嘲笑他。你看，你根本不是个王，是吧？好，所以这中间牵涉到一个动作，要模仿什么，要装扮什么，要做个什么样子出来。这个是 mocking， 这个叫 mock。Scoff 跟 mock 最大不一样 ，Scoff 就是骂人家，就是讲人家。就是说你这个不好，你那个不好，你怎么样嘲讽人家。 Scoff 是很单纯的嘲讽讥诮人家， Mock 是什么样，是学人家，所以要打扮起来，要学人家的动作或学怎么样，然后来嘲讽对方。 你说你是王是吧，你说你是犹太人的王，我现在给你做王，我给你穿个衣服，打扮起来，穿紫色的，头上还戴个，你看你还有冠冕呢，这样来嘲笑他。所以 mock 比较多的就是说他一定在动作上有个模仿，或者有个故意嘲讽他的动作。 mock 跟 scoff 就是这个地方不一样。 scoff 就是讲人家，就是嘲笑人家啊！你别以为你会考上985啊，你以为你怎么样啊？你考得上北大，你考上清华，嘲讽人家。 OK， mock 呢是打扮起来学人家的动作。比如说有的人心肠非常不好，这个人瘸腿了，他学着他瘸腿的动作，这个叫 mocking， 这种确实是 mocking， 因为他模仿他的动作。有的人舌头大舌头，讲话都不清楚，有没有小孩在学校里的时候故意学那个讲话不清楚的大舌头来嘲笑他，就他有个动作，他有个做一些什么事情模仿他，用这个加上这个动作来嘲笑他，这个叫 mock。所以 scoff 跟 mock 就在这里不同。如果你记得，你今天能够记得，就是耶稣上十字架之前他们为耶稣做了什么，为什么那个地方不用 scoff 要用 mock 呢？因为那个时候他们把耶稣打扮起来，又给耶稣戴了冠冕，又什么东西，所以那个是 mocking。 OK， 好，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哈。然后我们现在回来看这个地方为什么用 scoff。这个地方没有什么模仿不模仿的问题，而是说因为他们这样做以后呢，那些人都会这样子嘲笑犹太人，他们嘲笑这些话，因为他说你看神为什么神要对这些犹太人这样对他们做呢，他说因为神有可能他们不听话的话，神有可能把他们灭了， cut off， 把他们剪除了，对不对？神有可能连这样他们盖的花尽心思花尽很多财富来盖的这样的一个圣殿神也不要了，
神为什么要对这块地跟这个圣殿这样做呢？好 OK， 所以这个地方用 scoff， 但是同样的道理，四福音里面的时候，对耶稣的时候那种行为，他们叫 mock， 叫 mocking。 mocking 就是有学人家，比如说像现在以前选总统的时候，有人就故意画那个漫画嘲讽川普总统，还弄个什么头发跟他一样的，弄个身上弄个什么长得像他一样胖胖的，或者是他说过的什么话，他的那个大鼻子或者他的什么样，那个就是要模仿，有一个模仿，有一个故意的打扮成什么样，那种就叫 mocking， mock。 所以 scoff 跟 mock 这两者之间不同在这里。好，有没有问题？有没有问题？非常感谢老师，我没有问题。我想问老师一个状况，就是咱们这课程明天还会有，是这样吗？也就是说每天都有，我看周一到周五都有，是这样吗？是的 ，Grace， 我们每天有，周一到周五。我们礼拜六，我们是以北京时间为准，好，北京的时间、礼拜六的时候呢，我们是有一个讲座，是这样子。哦，礼拜六的时候也是这个时间。礼拜六的时间不太一样，北京时间九点，对，九点，对，嗯，那也是我的时间，六七点，我换，我算一下，好的，那我看，对了，我看那个，咱们周一周三有北京晚上的时间，是专门讲故事的这个，啊，对对对对，网上那课是不是？是，也是您讲，是这样吗？不是我，因为我们礼拜。这个是礼拜六的时间哈，礼拜六的时候呢，我们那个就是在我们那个讲座前面一段时间，比较早一点的先早上的时间的时候，我们是也是同一个 Zoom 不同的 Zoom 的账号，但是我们在那边的话是有很多美籍的老师，有一些老外他们讲故事，讲圣经故事，是这样子的。好的，我如果我那啥时候和时间合适，我就去参加。没问题。那个咱们是有群的吧，如果方便说把我带群里去。有的有的有的，把我带进去，比如说后面 Susan， 请 Susan 老师给他发一个群，我们的微信群，对不对？行的行的，谢谢啊。所以还有刚刚要讲一下这个 scoff 跟 mock 呢， scoff 呢通常都是批评人家做的非常错误的事情，比如说你做的事情是让人天理不容的，或者是你的行为做得非常非常错误的，用 scoff 这个字。所以 scoff 一般来讲比 mock 要强烈的多，严正的批评人家，嘲讽人家做错事情叫 scoff。 这个地方就是嘲讽以色列人，你们的神对你们那么好，把你们千里迢迢从埃及带出来，为什么神要这样子惩罚你们，为什么要这样对你们呢？可见你们自己做的是错误的，你们这些犹太人做了不该做的事情，所以 scoff。 mock 的话只是调侃，只是嘲弄他，只是学他那个样子，比如说假如这个人讲走路有一点一瘸一瘸，我们就故意找个猴子跟他一样走路一样，或者画个漫画嘲讽他，川普总统就嘲笑他那个头发，有的人嘲笑他的头发，哎呀好像快被风吹掉一样，有的人怀疑他的头发是不是假发，就是这种情况。耶稣上十字架的时候给他披个紫色的袍子给他打扮一下给他什么什么，那个就是去用那种，那是 mock。OK， 那些嘲讽他的士兵也不见得讲得出什么大道理，耶稣哪里错了，耶稣根本没有错，没有罪的，所以我们用 mock 这个字。 scoff 这个地方嘲讽以色列人，他们是完全错误，他们做的是非常错的事情。 OK， 好，有没有问题？所以 scoff 跟 mock 这两个字是要分别出来的。好，都中文的圣经里面你看不太出来，它的好像它都是错误吧，是不是都是嘲笑，都是怎么样嘲笑人家，所以这个 scoff 在这里， scoff 跟 mock 是有点不一样的。但是如果你能记得四福音耶稣上十字架之前的时候给他戴荆棘，给他穿紫色袍子，你记得那一些故事的话，你应该就分辨得出来 scoff 跟 mock 是不一样的。好，有没有其他的问题？老师，就刚刚那个 mock，
我没听，哎，有点事儿没怎么听好。这个是 OK， 这个字 scoff 跟 mock， mock 两个看起来字面上都是嘲笑人家。OK， scoff 是很等于是你这个人做的事情是非常错误，而且你这个事情是不为大家所接受的这种嘲讽，这个叫 scoff。mock 呢是可能就是给他打扮，给他穿，或者是学他走路，或者什么这种的叫 mock。OK， 所以这两个是不一样的地方。你有学他，学他的行为啊，或者是你嘲笑的，就是说他的那个取笑他说他讲话的声音啊。比如说现在川普总统有很多人喜欢学他讲话 ，OK， 觉得他那个讲话好好笑哦，那个样子，那就是那种的嘲讽叫做 mock。所以四福音里面用 mock 形容在耶稣上十字架之前的时候，给他戴荆棘冠冕啊，给他穿紫色袍子啊，给他打扮啊，给他嘲讽他。你不是说你是以色列的王吗？想故意给他弄一个，哎，这个紫色是王的颜色哦，王穿紫色的袍子哦，你看你看，来了来了，这个犹太人的王还有冠冕呢，给他戴个冠冕，其实呢给他戴的是荆棘戴在头上。所以 mock 比较多的就是模仿、嘲笑、嘲弄他讲的这些东西，他的行为啊，学他那个样子啊，这个是 mock。 scoff 的呢，通常是这个人，这种嘲讽是讲这个人非常错误，他做的非常非常的错，用他的行为是不为大家所接受的，这个叫 scoff。 所以这两个字来讲， scoff 比 mock 要严重的多。好，有没有问题？